在设计高品质的课程时，给予学生一些工具和资源，可以让他们更好地学习与应用所学知识。以下是一些给学习者练习或参考的工具软体或网路资源清单。1. Khan Academy 提供免费的教育课程，涵盖各种主题如数学、科学等。2. Quizlet 可以制作自定义的学习卡片，帮助学生背诵单字或概念。3. Coursera 提供许多高品质的线上课程，由世界各地的知名学府和专家授课。4. TED Talks 透过各种主题的演讲，激发学生的思考和创意。5. Grammarly 一个检查文法与拼写错误的写作辅助工具，帮助学生提升写作能力。这些工具和资源可以帮助学生更好地理解课程内容，并且提升他们的学习效果。